大家好，这里是飞翔房车俱乐部，我是花花。昨天啊，咱们飞翔房车俱乐部的营地里来了一位为房车做升级的车友。那经过他的允许呢，我去到他的车上参观了一下。我们的车主非常的年轻，估计生活经验也不是很丰富啊。那在这样一个很多饭店还没有正常营业的时候呢，他们的午餐是用车上带的电磁炉煮饺子。他们是用了一口这么小的锅，与其说是锅呀，实际上就是一个不锈钢材质的盆子，用来煮饺子。煮好了之后呢，就一人拿了一双一次性筷子就开始吃了。当看到这个地方的时候，我就问了一句，因为我觉得吃饺子是一个蛮有仪式感的事情，那不得准备一些小碟子来盛放我们的醋啊、辣椒酱啊这些东西吗？然后我们的车主回应了一句，太麻烦了，拿出来之后还要放回去，还得再重新把所有动作操作一遍，太麻烦了，就这样吃吧。那对于房车有一些了解的，对于房车厨房也有一些了解的我来说呢，对我们这位车主啊未来的房车生活，在使用厨房这一块的时候，也是表示深深的担忧啊。其实这位小伙子的话呀，倒是代表了大多数车友的现状。对于一台车内的厨房，作为标准的厨房，肯定是少不了锅碗瓢盆。那小到我们的盘子、碟子、勺子、筷子以及调料味品这些东西，所以我们的车友呢，对车内厨房那是又爱又恨呢。像这些零零碎碎的小物件，如何收纳，如何处理呢？那结合我们现在的现状，我们看到的大多数车友是这样来处理的。比如说我们的筷子哈，那就会找来一根橡皮筋把它捆绑上。然后呢，像我们这样的盘子这样的东西，会找来一些泡沫的这些塑料，把它给包起来。然后再找到一些特定的地方把它存放起来，比如说我们的抽屉里面，把它收回。那这样呢是一种方式，倒是能解决问题，就是稍微麻烦一点。还有一种更高级的存放方式啊，就是在我们这样的储物空间里面，把它分成一格一格的。这样的话呢，就可以来放我们的盘子啊、碗啊、勺子啊、筷子啊等等这样的储物用品，像我们的家用的一样。但是呢，因为它本来的材质啊是一个硬质的材质，再加上它设计的这个间隙呢，没有一个非常精准的设计间隙，所以说我们在行车的时候，或者说是在路面比较颠簸的时候，它还是会有异响的。那有没有比这个高级的方法更加高级的设计呢？之前啊，有很多车友评论说，飞翔房车的内置厨房一定是吃货设计师来设计的。那我们今天就一起来看一下。我们首先将目光投放到这一块区域，这个呢是铝合金材质的储物门，我们打开来看一下啊。里面的话呢，就是我们存放这些餐具的位置了。它的第一个特点啊是高度适中，我在拿取物品的时候呢，既不用垫脚，也不用弯腰，随手就可以拿取非常方便。那第二个特点呢，就是它这个材质呀是一个软硬适中的材质，并且啊也是防水的，所以呢我们可以放心的使用。那第三个特点呢，就是我们这一块呢是开模具做的，它是根据我们餐具的不同大小以及形状来精密设计，保证每一个餐具之间啊都空余的有一定的间隙。那这样的话呢，在行车的时候就不会有异响了。在这个地方呀，还有一个巧妙的设计，我来给大家展示一下啊。这一块呢，它还有一个升降功能。那这样降下来之后呢，我们可以发现上面又多了一块操作空间。再搭配上飞翔房车自主研发的内置柴油炉以及抽油烟机，那这个厨房就堪称完美了。小到一双筷子，大到我们的汤盆，都给大家准备好了。飞翔房车的设计师真的是为大家能够过上真正的舒心的房车生活操碎了心呀。好了，我们本期的关于在房车内如何收纳这些零零碎碎的厨具用品，就和大家分享到这里了。欢迎大家在视频下方留言与我们互动，我们下期节目再见。悠悠泪的拉你的马耶，三十秒怎么会把你拉回？把旧人变得美照，你忙老姐马耶。